效转场的实用技巧，学会后让你的视频秒变高级。第一种，上升音效加重音，从一个镜头突然转到另一个场景镜头，比如要制造悬念、紧张，可以在两段视频衔接处加入上升音效和重音来进行过渡转场。第二种，声音先入。如果要从一个空场景转到有人物骑车的场景，可以添加后半段视频相应的自行车铃声音效放在前半段下面，让观众先听见后半段的声音，来实现完美衔接。第三种，声音延续。这种方法与第二种方法比较相似，主要是前面视频的音频后半段放在转场视频的下面，让音频一直延续到后面场景，实现完美衔接，就等了很妙。你学会了吗？在遇见你的那一刻，我第一次对喜欢的人有了确切的描绘。